法国扣押一艘与俄罗斯有关、被欧盟列入影子船队的邮轮后，普京在2025年10月2日警告将做出显著回应，并斥责海盗行径。同一时间，欧洲多国因丹麦上空的神秘无人机事件提高警戒，紧张进一步攀升。核心制裁执法与海上执法正面碰撞，俄欧叙事进入硬碰硬阶段，极具重化点燃欧洲安全神经。俄罗斯总统在2025年10月2日表示，法国对一艘俄方关联邮轮的扣押是海盗行为，俄罗斯将做出显著回应。事件起点很清晰，法国海军在上周六登临并扣押一艘被欧盟点名的邮轮，这类船只被称为影子船队，被指帮助俄罗斯规避制裁。注意，这不是孤立动作。近期，丹麦上空密集出现无人机，包括敏感与军事场所，多起空域事件与俄罗斯相关的猜测同时升温。莫斯科方面否认。此时的欧洲领导人释放了什么信号？法国总统在区域峰会上呼吁，欧洲必须掐断这个商业模式，对使用老旧外籍传奇运送俄油的船只实施扣押，一边是影子船队，一边是显著回应。当执法与反制同框，谁在定义规则，谁在争夺话语权？把时间线拉直，上周六，法国海军登船并扣押被欧盟列明的邮轮。2025年10月2日，俄方定性海盗行为，誓言显著回应。2025年10月3日，相关表态与分析充斥欧洲媒体与政坛。这场对撞的3层含义：第一，是制裁执法的升级，欧洲强调要堵住规避通道，把执法从金融明路推向海上现场；第二，是舆论与定性的战争，俄方把执法定义为海盗，欧洲把运输定义为规避，词语背后是合法性与正当性的拉扯；第三，是风险感知的放大。空域事件叠加海上扣押，紧张的叙事被同时推高。继续追问，为什么是这艘船？因为它被欧盟列入清单，被视为影子船队的一环。为什么要在海上动手？因为海上运输是制裁落地的关键环节，执法者要切断船、其保、油的循环链条。如果说影子船队在海上隐身，那么显著回应会以什么形式出现？此处没有答案，只有不确定性。我们能确认的只有这些事实。俄罗斯将回应措辞强硬，法国与部分欧洲国家强调扣押的合法性与必要性。丹麦上空的无人机事件让欧洲更紧张，各方在公开场合互相加压，叙事越发尖锐，把复杂问题化为4个必答题。扣押的法律依据来自清单与制裁框架。俄方的反制表述定性为海盗，承诺显著回应。舆论中的关键词：影子船队、规避制裁、外籍传奇、现场登临。区域安全的背景音：无人机事件、空域警戒、乌克兰战事。今天的关键信息不是预言未来，而是看清现在。这是一次从清单到甲板的升级，是一次从声明到登临的跨越。当双方都把话说满，把动作做实，缓冲区会变窄，误判的代价会变大。说述成一句话，一艘被扣的船，一句显著回应，把俄欧对抗推向新台阶。接下来，叙事与执法将在海上与舆论场同步较量。真正的考验是，谁能在强硬与克制之间，守住不滑向更大冲突的底线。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打开小铃铛，我们会第一时间为你提供最新的新闻消息。谢谢点赞评论。